善解人意，他真的比我更适合你，让他爱你，就让他替我陪你热闹或孤寂，道歉的话别再提，就到这里。嘉宾这件事情，那是很开心你愿意来，超不麻烦的。你想上厕所吗？你可以去上。你知道我认识你的院所，我其实可以在这边唱喵喵。所以现在是有一点请神容易送神难吗？怎么敢？你怎么敢请我来当嘉宾啊？你知道我很难下台哎。我在这边郑重宣布，娃娃就是我喜欢的歌手，我想要享受这一切，也想跟你们分享。谢谢你。好了，但我现在有点后悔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 Hebe， 我也很爱你哦。谢谢，你今天很美。那就是因为我说当嘉宾，一是怕麻烦，麻烦别人；二是怕尴尬。现在完蛋了，没有尴尬了，哪里来的尴尬？现在要怎么送？没有，就说谢谢大家，然后我要尖叫声，我讲下去不够大声，我下不去。让我们谢谢娃娃，谢谢。嘉宾是这么一回事啊，有位嘉宾会让我比较凉一点，但其实我腋下发热。要如何让缘分
让我们欢迎安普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今天是来当迷妹的，谢谢大家给我的机会。我是来爱你的。傅征有跟我说，他特别选这首歌是要送给这一次就是巡回演出的所有观众，他真心希望你们每一个人幸福快乐，然后带着自己的回忆，但却被自己的人生温暖。成长后来是礼物，或者是美丽的包装。记忆中的青春，梦里仍像盛夏的风骚。亲爱的，你想念我吗？最好的时光哪儿还有啊？在天涯，我珍藏起我曾描绘过的远方，还会有吗？我能再见你吗？说出后来才懂要舍的话。谢谢安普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不会吧，我不可能让岳父上台吧，有可能吗？啊，好啊，哇哇，终于上台了，这个没上台的每一分每一秒我都好紧张，他真的一直在很紧张。好，我们先打个招呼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这一次的演唱会要当作没有明天的在唱，然后要把所有的东西都倾囊而出，就我所爱的、我喜欢的、我享受的都想要跟大家一一分享。那我所爱的怎么可能少了这个美好的画面？对呀、啊啊、这一定是有我们的。所以我就觉得哇，刚刚看到那个画面觉得一一圆满，这就是我心里觉得很向往的其中一个画面，就是跟我的姐妹们一起站在台上。而且我觉得最神奇的一件事情是，今天不只是我们三个人站在一块，还有我们的小妖狗，真的三加一。也许有好歌声抚慰了人生，也许在实验室找到答案。小小手掌，小小手掌，就该放进希望，放进希望。每一个小孩都是小太阳，希望的太阳。给小孩一些高山，给小孩几片海洋，让他们受一点伤，人前辈勇敢。给小孩家的时光，就算很平凡，但至少很善良。这世界一定会变得更天堂。爱存在这美丽新世界，习惯自信的感觉，我看见你微笑像天使，这就是爱的奇妙。我愿意陪在你的身边，让心跳不会变老。欢迎来这美丽新世界，让感动一个一个实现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一日一日，我往前。
前走，在一年一年喜悦丰收，是那些寂寞让我成为我。如果有一种温柔叫做时光沙漏，就让它拥抱许光汉。爱你，有你在真的很令人安心。一步一步踩着沙漠，再一步一步踏成绿洲，亲爱的那个自己陪我走过。那些寂寞让我成为我。如果有一种温柔叫做时光沙漏，就让它拥抱我。毕业典礼开始，主席就位。就不会写的话，没有不会退的浪，没有不会暗的光。让我们欢迎主席吴清峰。毕业生代表田馥甄。我们一一毕业典礼的主席吴清峰，你们是不是都猜到了？对啊，他们好像一点都不惊喜耶。对，怎么办呢？是不是不惊喜？因为你知道我平常就是朋友太少，所以我一说这一次的演唱会会有嘉宾，他们就那是吴清峰嘛，要不然就姐妹。我朋友真的太少，太容易被猜中了，是不是？真的太不惊喜了，所以我觉得你今天其实应该要做别的安排，譬如说一开始可能是我出来唱先知，你是就那个穿那个藏镜人有没有？从镜子里这样走出来是我，他们会吓到，会很惊，这才是大惊喜，有惊无喜。好了，总比突然有喜好吧？啊，你说昨天啊，前天？啊、Oops。我觉得今天请到清峰，大家虽然都有猜中，可是我觉得我不管大家会不会觉得我朋友少，然后没有惊喜，但是我一定要请到你来现场。他用作品陪伴我走过人生很需要很低谷的时候，然后在一般普遍普罗大众老百姓觉得我人生高光的时刻，比方像我拿到金曲奖的时候，你也在场。那身为毕业主席，今天可以对代表进行毕业考吗？什么？有毕业考？长期的身为你的歌迷，潜入在你的歌迷当中，我跟他们一样，有一些歌很想听，但始终没听到。哇！不知道能不能够就是随便唱个两句敷衍一下我们？敷衍吗？比方什么呢？比方啊，我。有人要。如果我讲到的是你们想听的，你们回去一定要讲我好话哦。不然我也是可以演另外两个人跟你唱十七也可以啊。现在到底要哪一首？我好慌。自制的温柔，这并不是塞翁的传说。是两个随风的灵魂错过我。谈不上失去什么，怎能为没发生的事难过？我
们终究要对自己坦诚。我就知道你们这些俗气的人喜欢这一句高音。陪着我，你偶尔清醒，偶尔睡，偶尔坚强，掉心碎，最寂寞时痛找不到语言，但我明白我的心和你同一边。十七，惨了！你会不会，你会不会想杀了我？不会，没事，啊、今天就最后一天了。十七的副歌，下次如果有机会我开演唱会你来的话，我让你免费点五首。收不到讯号，收不到讯号，再也不去了。啊，十七，十七要唱哪里啊？副歌吗？也许经历过聚散和离分，也许承受过怀疑眼神，我们的生命却不断延伸，更多的回忆不停诞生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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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有，这时候交给他们唱就好啊。呀、yeah. ，就一起走着走到了永恒，还请你们陪我们。见证，好坏，谢谢你，谢谢，谢谢清风，我们要一起走到永恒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